米卡创意探索包探索篇，会吹泡泡的瓶子。好了，总算好了。姐姐，再多打点气吧，车轮鼓鼓的，骑车时能省力些。悠悠，夏天的时候，车的轮胎里可不能打太多气，因为等中午温度升高的时候，说不定车胎里的气会把车胎给胀破呢。啊，这是为什么？这个呀，是因为热胀冷缩的缘故咯。热胀冷缩？嗯，热胀冷缩是所有的物体都会存在的一种现象，当然车胎里的气也不会例外。哎，要不这样，姐姐带你去做一个小实验，你一看就知道了，好不好？嗯。我们先来看一看需要准备哪些材料。一个塑料瓶，胶带，几根吸管，剪刀，橡皮泥，颜料，一个大盘子，盘子要稍微深一些，两杯冷水和一杯热水，注意热水不要太烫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做准备工作了。先拿一根吸管，把这里剪断。好，然后我们把这根吸管和另外两根吸管连接起来。进去，注意在连接处我们要用胶带把它封起来，以免漏气，像这样。卷起来。好，粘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把塑料瓶的瓶盖拿出来，注意我们要在瓶盖上用剪刀钻一个小洞，钻的洞不可以太大哦。这个时候小朋友们一定要请爸爸妈妈来帮忙。接着我们把这根吸管从小洞里穿进去，好，把它盖上。如果小洞和吸管之间有缝隙的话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橡皮泥把它封严。哎，封住。然后我们要把塑料瓶放到大盘子里。接下来我们需要调一杯彩色水，要不悠悠你来好吗？来，悠悠。挑一个你喜欢的颜色。好，来。给，蘸一点。好。搅拌一下。好啦，我们的彩色水也调好了。把它放在塑料瓶的旁边，把吸管的另一侧插进这个玻璃杯里。好了，我们所有的道具都已经准备完成了，接下来就要开始做实验了。悠悠，你快看仔细喽。首先，我们先拿一杯热水，把它浇在塑料瓶上，我们来看看会发生什么。彩色水冒泡泡了。好，悠悠，我们赶快在塑料瓶上浇冷水，看看会发生什么。哇，彩色水被吸到瓶子里了。姐姐，这是为什么？这个就是因为物体都有热胀冷缩的特点，瓶子里的空气
遇到热水就会受热膨胀，体积变大，瓶子里盛不下了，才会顺着吸管被挤压到彩色水里，你就看到水中的气泡。而瓶子里的空气遇到冷水会遇冷收缩，体积变小，瓶子里需要更多的空气，就会把彩色水顺着吸管给吸进来。这个现象就是我们刚刚说过的热胀冷缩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我明白了。如果轮胎中打太多气的话，天气一热，空气膨胀，就会把轮胎撑破。嗯，悠悠真聪明。小朋友，你是不是也迫不及待地想来尝试一下热胀冷缩的实验呢？本期的米卡创意探索包已经为你准备好了所有的材料，赶快来自己动手试一试吧。